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吴宗成，我今天很快的跟各位讲一个进化论。我们早上讲的那个达尔文的进化论，其实他讲到的是那个动物，他从鸟开始，从嘴巴的变化什么的。那我们一直以为说进化论是不是只有鸟类或者什么，有像现在新冠病毒，现在新冠病毒不是有变异品种吗？各国都有变异品种的新冠病毒模型。那这个各国的变异品种其实它也是一种所谓的进化，那进化的英文叫做 evolution， 它就在演化。后来的人说它不进化不一定是往正向的，有的时候是往负向的，往正向的就是可以它可以越来越进步，那有往负向的就趋于毁灭嘛。这种例子很多，生物里面这种例子很多。为什么很多很多生物会绝灭，就是因为它的那个演化是往负向演化。那举个例子来讲，就是犀鸟好了，犀鸟就大嘴鸟，嘴巴很大的那个鸟，那个嘴巴是硬的，那个在南美亚马逊河里面这种流域里面这种鸟很多，犀鸟，犀牛的犀。这个犀鸟这个有一些犀鸟它的演化是因为犀鸟嘴巴会这么大的原因，就是当时它是想要说吸引异性，还有一个就是它可以很轻易的咬碎坚果，因为它的主要食物是坚果，就是那些种子里面的那个核里面的那个种子那犀鸟的进化，它这个部分有一些犀鸟的那个进化是那个嘴巴越进化越大，越进化越长，结果变成它站在树枝上的时候嘴巴很重，所以它的那个姿势一直要调整，因为嘴巴太重了，你身体要往后倾斜到最后它的手爪它的爪子没有办法配合，最后手爪撑不住，那个犀鸟会从树上掉下来摔死，因为犀鸟在睡觉，晚上在睡觉又有夜盲症所以这个有科学家 很早以前就提出警讯说犀鸟迟早会绝灭，就是它进化方向不对。另外也有科学家认为说马也是一个迟早会绝灭的一种生物，这是很意外我们现在看到马匹在台湾马匹很稀少，可是在欧美好像也不是很多但是说因为马的那个就是它的那个消化系统太长，常常会阻塞的时候就会气胀就是广东话讲爆肚，就是在里面那个草料在里面发酵，因为它吃草嘛，或者是谷类在肚子里面发酵之后它没有办法排气，就会腹胀而死所以这个部分是只有兽医知道那因此有一些的那个这个畸体目就是马驴这一类动物它是不能吃轻注饲料的，轻注饲料就是把这个草这一类的植物采收之后加上一些那个盐巴把它腌制之后放到那个桶子里面，有点像类似像腌泡菜一样，因为到了冬天的时候那个草都被雪覆盖了，所以你收没办法去那个采收草料，所以那些草料都要在春天跟夏天最迟要在秋天以内要把这些草给那个割取之后，你要把它晒干之后到了冬天那个配合豆料来饲养。可是刚刚讲过有一些轻注饲料是最有营养的，但是有一些马类是不能吃轻注饲料，一吃它会死掉所以刚才讲过那就是进化嘛，马也是一种进化所以那我今天要讲的什么呢？我今天要讲的植物也有进化论，这个是我最近的实验发现我之前就有提出大灾问，没有人回答那有的回答我也觉得质疑了。我做一个什么实验呢？根据我们以前的那个小学就有教过一直到大学都有教过，就是植物的树干中间你把它那个纵切面会发现到它的那个表皮的下面有一层黏黏的绿色的那个部分，那个叫做形成层，表皮下面是形成层下面就是木质部，也就是我们木材把它去皮干燥之后来做家具做什么各种功用的，那是那个部分
木材的部分啊，当着建材或当着柴火烧的那个部分叫做木质部。那这个木质部它是从心开始就固定着，一年年的往外长，有年轮嘛啊。这是植物，你只要对小学的植物学程度，你就懂了这个东西。可是我们从小学就教我们说，如果你想把一棵树弄死的话，你不用把它砍断，你只要环切一圈哈、啊，把那个形成层切断，啊，那个老师还特别讲过说，那个采那个橡胶的人哈、啊，他就是要把那个皮给它剥开之后，让那个形成层出来，它会有浆汁，白色的浆汁，用容器把它接起来，一滴一滴滴滴滴到那个容器里面。为了要得到更多的这个浆汁，所以那个胶农他会用那个刀子沿着树干这样螺旋形的啊来切破，但是形成层他没有给它切断，他说一切断这棵树就死了。这个是我们一直认为说植物的铁律就是这样。可是经过我的实验哈，大概在6年前我就做过实验，我就提出质疑。我开始的时候是用芒果树来做这个实验，我就是把它环切，因为我想说让这个芒果树上面的那些枝叶都枯死掉，自然枯死掉，而不用给它剪掉。我就把形成层一整圈给它把它还有第二个我用了那个黑板树哈、啊。我先用黑板树做实验，然后再来芒果树，啊，结果发现到它不但没死哈、啊，它居然还是活着，活了相当时间。但是当时就有一个现象，我没有做记录啊。最近我又做了好几株的实验啊，那个非常明显的。那我最近做的是五爪金龙，也就是一种类似像圣诞树那样子的一种植物哈、啊。那它的那个叶子是有五个尖的那个尖头，所以叫俗称叫五爪金龙。那个植物也是一个很容易活的植物，我也在实验没事嘛，我就拿刀子来做接枝，也做那个插枝，然后也做培土啊，就是用现有那个都，那是我的一种那个嗜好。那中间有的有成功，有的失败哈、啊。因为这个没有用那个比较先进的器材。那中间有一个就是我做了一个环切的动作，结果发现到不但那树没死哈，而且继续生长，连那个枯萎的现象都没有。那这个跟以前的那个植物学哈，我的植物学经验完全不符，因为那个形成层是输送养分的，也就是从根部的养分从那个形成层输送，所以形成层是黏液状态的，绿色的。我们看一株树哈，我们移植之后它活了没有？你不能从树枝看，而且我们以前的最简单方法就用指甲把那个树皮给它磕破一点点，看看形成层还是不是湿润的。如果形成层还是湿润的绿色的话，就表示这个树还是活着的。啊，就算它看起来外面没有发芽，也没有树叶。等等等哈，它都是活着的。一旦只要你把那个皮给它抠破之后，看到里面的形成层已经干瘪了，那就表示这棵树死绝了。至少你把那个树干给它折断，它里面都已经是枯，都是干燥的，枯干的。那我们是这种植物经验是从小就累积起来的。可是奇怪了，我刚刚讲过哈，连芒果都有这个现象，就是你环切它不但不死哈。现在我第二个就讲说，它会在环切的这个下面哈，上面的不但没死哈，连枯萎都没有。你把这个整个形成层都切掉，只剩下木质部露在空中的时候，它的下面哈，就是接近根部的那一侧哈，它会长发出很多小芽来，就在你切断的那个周遭，发出很多小芽来，啊，在芒果也有，那个叫。黑板树的生命力是非常强的啊，整个环切之后，它不但能够生长，还开花结果。那刚刚讲的五爪金龙哈、啊，它就底下就枝繁叶茂了，上面仍然茂盛，底下枝繁叶茂，所以我认为这个是因为植物它的求生的一种演化。
根据为什么会我说它是一种演化呢？因为我以前我小学、中学乃至大学读的这个植物的这个理论，都是只要把那个形成层整个环切，它就会死。那现在不但没死，反而呢底下长出很多的芽来。那这个芽很明显的，它为什么原来不长芽，而是你环切之后它长芽呢？芒果也会有这个问题。所有的植物，我现在做过的植物只有三种哈。一个是黑板树，第二个是芒果，第三个就是所谓的五爪金龙。这三种植物我做的结果都一样，就是底下会发芽，而且会很快的长出新的那个树枝来，新的芽当然就会长出树枝来，继续发展就会这样。那这是一个非常奇妙的一个现象啊，这个现象是就是打破我以前对植物学的观念，所以我认为说。动物能只要是生物都能够演化，都能够进化，只是它的速度很慢，而人们不察。就像很多的那些一些小说啊什么的，那个乡土的小说的那个台词都会讲说，我们家世世代代哈，祖祖辈辈都在种地哈，好像对这个所谓动农作物非常的了解。我从刚才讲的那个例子来讲，我说我们对植物的了解可能有所疏忽。我在植物求生繁殖术里面、曾经讲过说多胚的芒果。我昨天最后的时候我讲过一个我自己切身经验，是民国66年的时候我亲手种的那个桂圆树、原来就在我们家前院，那是一棵双生的，每年的那个桂圆结的非常多、龙眼结的非常的多，吃我的夏天的时候我常常不吃饭，全部吃龙眼，吃个几千颗。有的人说你吃了会不会流鼻血，我没有流鼻血的问题，我很喜欢吃它，因为它糖分很够，水分也很够，你光是吃那个桂圆你都不用吃饭，吃饱了嘛。那一棵树哈、在民国66年的时候第一次秋天的时候，因为以前的那个桂圆跟芒果一年只有一次哈、就是夏天的时候，就是六七月的时候结果，那个时候的那个所有的农作物都有一个农时嘛，天时。可是那一年的在秋天的时候，就是已经芒果已经收成过了之后，还有桂圆也收成过之后，它居然又抽花了。秋天，那当时我很意外，我就问我父亲，我父亲是个医生哈，我们家以前我小的时候那个果树都是他种的，所以我所有的植物知识啊，动物知识都从他那边。学到的，他虽然没有直接传授，但是你跟着他做，看着他做，你就会了。什么接枝、压条这些东西，全是跟他学的。甚至于接芽，玫瑰的接芽都是跟他学的，芽都可以接哦，很嫩的芽，在那个芽岔口的地方。那结果我就问我父亲，我说，奇怪，这个秋天怎么会长花了？我父亲觉得也很奇怪，我父亲说，这个一般来讲哈。这个动植物有异象哈，就是因为天候的关系哈，因为气候改变了，因为动植物最农作物最重视的是天时嘛，现在天时改变了，就像现在台湾现在好了，现在2021年的这个风不调雨不顺哈，一直干旱嘛，缺水嘛，那干旱缺水的话，那植物就会颗粒无收。我曾经讲过说。现在如果懂得期货的人赶快去买期货，买这个粮食吧，将来台湾下明年会缺粮啊，因为没水嘛，那植物该种该抽穗的时候没抽穗，那就不会有粮食产生了嘛。简单讲，就这一期的农作物光靠普跌没有用啊，因为你粮食没有了嘛，没有颗粒无收嘛，这个在古代就是旱灾，简单讲就是旱灾。比如说昨天是小满应该是水那个积水的地方啊，池塘啊什么都应该满的，因为是梅雨季节嘛，现在缺水都水库都见底了，还有什么池塘没有，所以这些异象都会造成植物的变异哦。各位可能都没注意到，民国66年我当年我还拿了那个还跟学校的教授讲，园艺系教授讲说我们家的那个桂圆又开始那个抽花了，就是接花了，我们的教授园艺系的教授老教授他说，他没听过，他不相信，因为学校里面的桂圆可能没有抽花，而我们家的开始抽花了。
那结果等到它到冬天的时候，它开始 结了那个桂圆，就是一年两收了。我就把桂圆整串的采摘之后拿到学校去给教授看，我说你看这就是这个季节不对，结果 我采收了桂圆。他看了也很惊讶，但是他就收下来了，也没有发表什么论文。我也没有看到任何，当然可能我因为不是园艺系的，所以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发表过论文。我记得非常清楚，我们家的是民国66年，也就是1977年的时候，1977年的时候第一次开始这样。从那之后，台湾的所有的芒果跟那个龙眼都是一年两收了，在那之前只有一年一收，这个是一个非常一个植物的一个演化。就像我刚刚讲的那个环切了形成层之后，切断形成层之后，植物不但不会死，而且它还在它那个切断的下面会大量增生新的芽、新的树枝、树叶，枝繁叶茂。我想这些都是一种植物自己那个求生的一种演化。当初我在讲说多胚的芒果，可能是因为那个芒果有上百年历史了，它可能快死了，因为每次台风一来之后，它那个样子就病恹恹的，像一个垂死老人一样。所以实际上那边还有桂圆，也有百年桂圆树也死了。那我在想，是不是因为它年龄太大了，所以在最后余生的时候希望说能够散枝布叶，所以特别产出来这种多胚的这个。后来经过有一些这个同道专家说，这是叫多胚的芒果。多胚的芒果并不是很常见，但是有，那刚好就在我家就有，然后我就有那么多个多胚的芒果核，我现在移植到屏东去，各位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去看。以上吴正成跟各位分享哈，植物进化论哈，很多的植物在默默的在演化当中，我们可能都不知道。不要说我们的祖先祖祖辈辈是从事农业，我们就对农作物很清楚，不是这样子的。包括我曾经讲过的那个基改食品啊，基改食品最大的隐忧就是它会杂交，它会跟传统的那个这个同种植物杂交，杂交之后剩下的再产出来的那个下一代会是什么样？会不会整个潘多拉的盒子打开之后，会不会使得这个物种产生了极大的变化之后，会让某一些原生的东西会就此就终结了？凡此种种哈，都是值得观察、值得研究的。以上吴宗成跟各位提出来植物进化论，谢谢。